我们先一同来为今天的信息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赞美你，感谢主你召聚我们众弟兄姐妹同心合意的来寻求主你的面，主啊，我们渴慕得到主你的喜悦，主啊，愿主你与我们同在，主啊，在我们中间显为圣洁，主啊，求主你高抹孩子的口，主啊，保守孩子的口，也保守众弟兄姐妹们的心，主啊，保守我们同心合意的诚心的来寻求主你的旨意，主啊，并且赐给我们顺服的心，愿意照着去遵行，主啊，因为我们若是如此行，便是将房子盖在磐石上面，主啊，雨淋水冲风吹，那房子总是能够站立得住，主啊，愿主你因着你的儿女们得到全部的荣耀，愿主祝福保守我们今天下面的信息，与我们同在，我们的感谢和祷告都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今天信息的主题呢是教会唯一的根基。在开始以前哈，容我来先读一段圣经，马太福音的第七章21到27节，我给大家读一下，马太福音第七章21到27节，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吗？我就明明地告诉他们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听见我这话不去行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并且倒塌的很大。铁明给我们再放一下。可以了。上次哈，我讲完之后呢，收到一些弟兄姐妹的反馈，有受到激励的，也有说感到扎心的，也有说不安的。我想鼓励大家一下，这些呢都是听到神的话语之后的正常反应。重要的是什么？重要的是你在面对这样一个正常的反应之后，你的回应是什么？在神的面前，你有没有一颗诚实的心？你有没有真的顺着神的意思来悔改？每个人都是喜欢平安的，但是哈，有一些平安是不好的，那是什么呢？那就是那些虚假的平安。当你处在一个危险的这个境地当中的时候，你是不应该感觉到平安的。这个时候的平安呢，是假的平安，它是会使你陷在危险当中，使你最终灭亡的。所以相反的是什么呢？在危险当中，你恰恰应该要感觉到不安，因为这个不安能够催促你逃离你所处的危险的境地，而转到一个真正安全的地方，那个时候才有真正的平安。这个真正的平安是在耶稣基督里面。谭崇荣牧师最喜欢讲的一个比喻啊，他说一个房子着火了，然后你在房子里面睡觉，你睡得正香，你梦到你在游泳啊，那水非常的暖和，你游得正开心的时候，你隐隐的听到有人在那里喊着火了，你大脑没反应过来，你眉头皱了一下，你想这是谁啊，这么讨厌，扰我清梦，你想不理他继续睡，没想到那个人一直喊还砸门。这个时候呢，你就开始有一点醒过来了，闻到一点烟味，你一下子反应过来，什么着火了，你一下子变得惊恐，极其的不安和惊慌啊！你来不及穿衣服和裤子，你一下子就跳起来往房子外面跑，跑了好远，终于跑到了一个安全的地方，气喘吁吁，这一会你才能够停下来喘口气，这个才算是真正的平安。之前在睡梦中游泳的那种平安是假平安，那种假平安是会致死的假平安，是非常危险的。在旧约当中呢，我们看到呢，
神非常的恨恶假先知，因为假先知他们轻飘飘的医治神的百姓，说平安了平安了，其实没有平安。那时候的百姓他们乱拜偶像，活在罪中而不悔改，天天活在神的震怒之下，怎么可能会有平安呢？所以那些假先知传的假平安啊，是坚固那些人作恶的手，是害人灭亡的。一个人在真正的重生得救以前啊，他的灵魂呢就像是在这个着火的房子里面的人一样，他是处于一个极度危险的状态。所以在撒旦掌权的这个世界里面，撒旦他给人有很多虚假的平安，比如说北美华人的这个美国梦，五子登科，妻子孩子帽子就是学位，车子房子，该有的都有，仿佛一无所缺，其实像透了启示录里面的老底家的教会。而撒旦给的这个虚假的平安当中包括什么呢？包括假的基督教，假的福音，这个是撒旦的最顶级的骗术，让人在一个看似离神很近很安全的地方，其实是离神无比的远，非常危险的一个境地。比如说谁呢？比如说像圣殿中的那些法利赛人。所以这些人啊，以及被他们蛊惑的人，他们一旦是灵里清醒过来，开始意识到自己的灵魂的危险的时候，他会像那个刚从火灾中醒过来的人一样，他会感觉到不平安，这个是正常的，因为他正在经历什么呢？他正在经历一个虚假的信心的根基被神拆毁的过程，这个是神的建造的顺序啊。神在栽种葡萄以前，他要先把荆棘给他拔除掉，神在建造对的根基以前，他必须要先把旧的错的根基先给他拆除掉。除此以外呢，几乎是与此同时啊，有另外一种不平安是从撒旦来的。人没有重生的时候啊，他是属撒旦，他对于撒旦来说，他是撒旦的这个囊中之物，锅里的螃蟹，你知道，撒旦不用太多去关注他。而当这个螃蟹呢，他一旦要逃走的时候呢，撒旦就会竭尽全力来拦阻。所以那些发现正道的人啊，就像是那些要逃出锅的螃蟹一样，他一定经历撒旦的这个重重拦阻，撒旦会用恐吓的办法去让他害怕去走对的路。如果他发现撒旦来拦阻他，他一发现他害怕，他一缩回去，那个虚假的平安又回来了，他就更加相信呢，缩回到撒旦的锅里面去是正确的选择。所以有句话说得好啊，说你如果寻求真理啊，你就必得安慰，反过来呢，如果你寻求安慰，那你既得不着真理，你也得不着安慰。所以同样的，你若寻求真理，你就必得真平安，是真理里面的真平安。而反过来呢，如果你寻求平安，你既得不着真理，你也得不着平安。所以当我们人听到真道之后，如果你感觉到不平安，你要查验这种不平安，如果是第一种的话，你不但不要惊慌，反而要喜乐，因为这个是神在建造你，再把你的虚假的信心给你拔除掉，好建造真正得救的信心。如果是第二种的情况怎么办呢？你要用信德的藤牌去抵挡撒旦。这个希伯来书10:38-39这样说哈，他说只是一人必因信得生，他若退后，我心里就不喜欢他。我们却不是退后入沉沦的那等人，乃是有信心以致灵魂得救的人。所以你看退后是何等危险的一个事情。回到我们今天的经文，上周我们讲了马太福音7:21-23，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撇清关系，主耶稣和那些人撇清关系，主耶稣否定他们是属他的，主耶稣也否定那些人的事工。那么今天这个24-27呢，是让那些听到而警醒的人呢，可以谨慎自己的根基啊，可以提前的这个来扎好自己属灵的根基，这个是提前的警告。那么对于那些听到他的话却不警醒的人啊，那些人在审判之日会发现呢，自己就是这个21-23被主否认的那些人。那么主的这个话的意义在于什么呢？在于让他们死得明白，并且无话可说。所以当审判的那日啊，有很多人会追悔莫及的，有的人是一生刚硬抵挡神的话语的，而另外一些人呢，是假装相信神，却玩弄神的话语，扭曲神的话语来合他们自己的心意。
所以最后呢，他们会发现呢，他们玩弄了他们自己，他们不幸的恶心呢，把他们自己都骗过了。那个时候啊，他们会永远的后悔当年没有认真对待神的仆人传给他们的这个话语。所以今天听见这个道的人，我们要趁着有尚有时日，我们要警醒，我们要认罪悔改，要悔改追归向主，就必得真圣灵，必得真平安和从神而来的安慰。这个24节和27节啊，它突出的就是一个词，就是地基。主在24节开始的时候，他说所以，然后呢，他讲到房子的地基，所以他的这个所以里面，他连接了这个前几节和后几节，他隐含了一些信息。主耶稣说这个所以呢，就意味着主期望我们听到上面的这些话之后，他有一个正常的逻辑啊，你能够得出一个正确的回应。第二个呢，这个人的房子的地基好不好啊，和他对上面的这段话的回应是有关联关系的，你知道。所以呢，我们如果说很少在各种教会当中听到关于重生的消息，而且更少听到关于马太福音7章21到23节的讲道的时候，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很多教会很多人都主动的忽略掉了这一段来自主的警告。毕竟警告那些自以为已经拿到天国门票的基督徒呢，是一个吃力不讨好的事情。所以呢，按照主耶稣在24节的这个所以的逻辑来说呢，如果21节到23节你听进去了，你应该谨慎你的地基。如果你直接就忽略了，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的地基压根是好不了的，你知道。所以主耶稣用盖房子的比喻呢，来强调这个地基的重要性呢，它是非常的直观和显然的。一个房子能盖多高，它能有多稳固啊，是由它这个地基说了算。如果地基很差的话，里面的装修再精美啊，也是枉然的，你知道。稍有雨淋、水冲、风吹这些外界的冲击，这个房子就很容易垮塌掉。以前呢，听郑牧师讲到香港的高楼啊，他说那高楼高到一个地步的时候呢，风大的时候，你看对面的楼，你能够看到这样子摇的，看到这样子摇的。所以呢，他说尽管如此啊，这个是没问题的，它是很安全的，因为这个大楼的下面的地基啊是磐石。他说有一些房子啊，开始盖的时候呢，你从那里经过，你会听到整天听到有叮叮当当的声音，但是呢，你一直没有看见房子盖起来，说明什么？说明它这个叮叮当当都是一直在向下的，你知道，向下扎根的。所以它叮叮当当很久很久之后，这个地基打得足够深了，然后才有高楼拔地而起。那么这样下面的地基是磐石，而这个房子呢，深深的扎根在这个磐石上面，这个房子呢就非常的稳固。所以打根基的事情呢，它慢一点不要紧，重要的是你要打得正，打得稳固。与此相反的一个例子是什么？与此相反的一个例子就是比萨斜塔。比萨斜塔我们都知道它是斜的，是世界著名的景观，对不对？但是它不是故意斜的，它是当年建造的时候啊，根基没有打好，所以渐渐的就歪了。后来这个当地的政府呢，想了很多办法，用绳子拉，或者是把地基挖开，填点东西进去，各种方法都试了，花费巨大，但是并没有什么用。斜塔呢还是斜的，而且越来越斜，倒塌呢是迟早的事情。所以这个告诉我们什么呢？根基一旦一开始是坏的，修复是极其困难的，几乎是不可能的，你知道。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地基坏掉的基督徒，而且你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呢，你应该要怎么样反应呢？你要顺服神的拆毁，因为神给你把这些坏的根基拆掉之后，他必定会给你重建上更好的。而且同时我还要多说一点，同时你要特别的感恩，因为多数根基坏掉的人，他听到那能够修复他根基的道的时候，他的反应会是刚硬，会愤怒，会逃走，你知道。所以这样就导致呢，他需要那些道，但是呢，他的刚硬却使他自己完全听不到那些道，就使他的坏掉的根基呢是永远无法修复的。所以如果你意识到你的根基坏了，而且你有柔软谦卑的心来下来听那人否定你的道的时候呢，这个是神给你的特别的恩典，和绝大多数人是没有这样的恩典的，他们会一直错下去。
所以这种拆毁呢，有些时候甚至什么，甚至是需要直拆到底的，直接重新从最基本的扎根基的工作开始。圣经里面有一个人就这样，是谁呢？就是当年的尼哥底母。主耶稣说到重生的时候呢，他问人难道还能够回到母腹当中去重新生出来吗？他当然不是在说我这样一个老大爷怎么变成一个婴儿再生一遍，他是在说一句以色列人的谚语，意味着我还能够从头来过吗？我都奋斗了几十年了，我现在一个这么高的宗教地位，你让我全部放弃掉去重新开始走认识神的道路。主耶稣说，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人若不重生必不能进神的国。是的，这个是一个新的生命，这是一个新的道路，他就是得从头来过。所以如果你现有的方向性是错误的话，就是要直拆到地基，别无他路。所以这对于绝大多数的人是难以忍受难以接受的，但是呢，尼哥底母接受了，为了永生这是值得的，你知道。所以我认识一些基督徒，我认为他们的信仰就是应该要直拆到地基重新建造，但是我很悲观的认为呢，我是在今生啊是永远看不到那一天的。我也不认为我有责任去对他们说三道四，因为神并没有把他们托付给我来教导。所以因为这个缘故呢，我非常恨恶那些传掺水的福音的人，因为他把一个人的根基建造坏了之后，几乎就是永远无法修复的。除了难以修复以外，地基还有两方面的特点。一个呢是重要性，我们刚才已经晓得了，地基对房子的牢固程度啊是决定性的，地基是托住整个房子的。请问哈，如果有一个人他的房子快要倒塌了，现在呢他拼命的往里面装修，做精装修，是不是很蠢啊？我们排除掉骗保险骗拆迁款的这种可能性，就在一般情况下，如果你的房子要废掉了，你还往里面加盖精装修，你说蠢不蠢？你可能会说哪有这样的人，不可能。我告诉大家，每一个有讽刺意味的成语或者寓言啊，它都是在嘲笑成年人的，你知道吧？在基督教圈子里面呢，这样的人不但有，而且很多，你知道。所以这个呢，就涉及到地基的另外一方面的特点，地基呢是具备隐蔽性的。地基虽然重要，但是我们平时生活在房子里面的时候，我们既没有看见地基，我们也很少意识到地基的重要。所以这个就好像人的心有隐蔽性一样，平时看不到，考验没有到的时候，外表看上去都是差不多的。这个隐蔽性呢，不单单骗过别人，也一样骗过自己。所以这个考验它一定会来到，考验来到的时候呢，这个地基的质量就会被显露出来。所以地基的质量显露出来，后果是什么呢？后果就是这个地基垮掉的人他会灭亡，这个是一个无法挽回的巨大损失。所以听见这个话的人呢，你不能够不谨慎，你不能够不思考，你更不能够忽略它，因为这个是你承受不起的损失。那么主耶稣说这些话他是为了什么呢？他是为了吓唬我们，威胁我们，还是警告我们，提醒我们呢？让我们能够及时的警醒悔改呢？当然是为了警告我们和提醒我们。所以我们要虚心谨慎的领受主耶稣的提醒，在我们的一切的建造一切的事工以前，我们需要仔细的来审视我们的地基稳固吗？我们的建造是合神心意的吗？如果地基不稳固，你的再多的辛勤事工都是枉然的。那些呼喊主啊主啊却不被主所认的人，他们也是表面上辛苦忙碌事工的人，但是他们的事工再多再大，在主看来都是作恶。所以不警醒的人，你别怪主不认你，别怪主不认你的事工，也别怪主没有提前警告你。主在圣经当中清楚的警告过了，也解释过了。用外交部最喜欢说的一句话来说，就是勿谓言之不预，你知道。所以呢，我们对神的话听到之后呢，我们要警醒，要谨慎的思考。那么明白地基的这个两个特点啊，第一个是重要性，第二个是隐蔽性之后，我们来思考两个问题，关于我们信仰的地基的问题。第一个，我们基督教信仰，基督信仰的地基到底是指的什么东西？第二，你的生命的根基是什么？首先我们来看基督信仰的地基是什么。主耶稣说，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可见呢，
信仰的地基呢是主的话语，这个是一个答案。我们再看圣经中别的地方是怎么讲到关于信仰的根基的。我们看哥林多前书第三章10到15节，请听神的话语。我照神所给我的恩，好像一个聪明的工头，立好了根基，有别人在上面建造，只是个人要谨慎怎样在上面建造，因为那已经立好的根基就是耶稣基督，此外没有人能立别的根基。若有人用金银宝石草木禾秸在这根基上建造，个人的工程必然显露，因为那日子要将它表明出来，有火发现，这火要试验个人的工程怎样。人在那根基上所建造的工程若存得住，他就要得赏赐。人的工程若被烧了，他就要受亏损，自己却要得救。虽然得救，乃像从火里经过的一样。这里啊，保罗讲到呢，也讲到呢，个人的工程要受考验。不同点在哪里呢？不同点，保罗所说的是火的试验，而且呢，保罗这里所说的试炼呢，是真基督徒的生命工程的考验。那个烧的只剩一个地基的，他仍然是得救的人。而主耶稣在马太福音第七章这里讲到，这些地基垮掉的人，他们是不得救的人，他们是和21到23节那里主不承认的那些人是同样一群人。所以那这个是同一件事情的不同角度的表述，也就是说啊，无论基督徒还是不信主的人，或者是假装信主的人，他的信心都会经历一个质量的检验，他的信心的真实的光景要被显明出来。那么在这一段当中，他告诉我们信心的地基是什么呢？十一节讲得清楚明白，这个根基就是耶稣基督。好，现在我们有第二个答案了。我们再看以弗所书第二章的20节，以弗所书二章20节，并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稣自己为房角石。好，现在我们有三个答案了。现在问题来了，到现在为止我们看到关于基督信仰的根基的三个答案。第一个呢是神的话，第二个呢是耶稣基督，第三个呢是使徒和先知。那么到底是哪一个呢？答案是三个都对。所以要搞清楚这一点啊，我们要把这个三个答案要能够统一起来。我们首先来必须要明白使徒和先知是谁，他们是干什么的。我们先来说先知啊，在我们中国文化观念当中的先知啊，是一个未卜先知的人，他能够知道明天后天会发生什么事情的人。所以呢，因为这个灵恩运动的影响啊，教会界有很多人热衷于去搞这个先知说预言的这些事情啊。那我就问你了，你那个跟披个基督教外衣的算命先生有什么区别？没什么区别，你知道吗？就是算命先生披个基督教的外衣就是这样。圣经定义下的先知却不是如此。在这个希伯来文里面的先知这个词呢叫 Navi， 这个词呢它有主动和被动两个层面的意思。从主动层面的意思来说呢，它是 speaker, herald, preacher， 也就是说先知呢他是一个发言人，他是一个传令官，他是一个讲道者。而从被动的层面来说，他的意思是 one who has been called， 他是一个被呼召的人。所以你明白了，先知就是神所呼召来的代神发言的人，没有人能够自告奋勇或者自己操练做先知的，必须是被神所呼召的人。而被神所呼召来 A 的人呢，他的信心呢不是自己造出来的，他的信心呢是神交托给他的，他只管照样去讲，他所需要做到的就是讲的忠诚，讲的准确。那么讲完了别人喜欢或者不喜欢，要他要管，那个都不是他需要考虑的。所以这个呢叫做先知。那么先知讲出来的信息有什么内容呢？按照他影响的范围啊，可以分成三个层面。第一个呢是关于个人的，第二个呢是关于国家和民族的，第三个呢是关于耶稣基督的。
那么我们问哪一种最重要？大家都知道标准答案，关于耶稣基督的预言是最重要的。但是呢，你看啊，很多人他听到耶稣基督的信息的时候，他心里就会情感，哎，又是这些，听过无数遍了。过了一会儿，来一个假先知，告诉他你明天会遇到一个什么什么人，明天神要派你去做一个什么什么工作，他就会立刻的非常的感兴趣。他所关心的都是关于他自己，说明什么？说明他心里面不是真正的相信并且认同那个标准答案，也就是说，关于耶稣基督的预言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必须要知道呢，基督信仰呢，首先是关于基督的，而不是关于你如何如何的，你知道吧？你把最重要的当做最不重要的，把次要的当做重要的，这个就是罪，这个就是错谬。所以我要强调一点，圣经中的旧约先知的预言，旧约先知的信息，无论它是关乎个人的还是关乎国家民族的，它归根结底都是指向耶稣基督的，都是关乎耶稣基督的公义的审判和救赎的信息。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一和第二节，我给大家读一下。神既在古时借着众先知多次多方的晓谕列祖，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先知嘛，对不对？就在这末世借着他儿子晓谕我们，又早已立他为承受万有的，也曾借着他创造诸世界。所以希伯来书这一小段经文告诉我们什么呢？主耶稣的信息和耶稣和旧约先知的信息，它都是出于神的，它有一个连续性 consistency 在其中。而更进一步哈，主耶稣的信息是更加超越所有的先知的，因为他不单单是终极的先知，先知中的先知，而且他是旧约先知们一切预言的指向，一切应许的成就。所以我们了解先知的时候，我们需要明白这一点，先知不是来说一些闲话的，说三道四的，今天明天会发生什么事情，先知的所有事工的目的都是指向耶稣基督的。所以这个路加福音16章16节讲的律法和先知到约翰为止，从此神国的福音传开了，人人努力要进去。旧约先知的服事啊，到施洗约翰为止，因为他们的使命已经结束，那一位历代先知所预言的弥赛亚已经出现，就是耶稣基督。所以施洗约翰是最后一位真正意义上的旧约先知。使徒行传我们看到后面有出现一些先知，那些是指的有先知恩赐的人，我们把它称为广义上的先知，以和这些旧约的先知给它区分开来。那么使徒哈，我们再看使徒，使徒希腊文呢叫 apostolos， 它的意思呢是 delegate messenger envoy， 也就是代表信使或者特使的意思。所以使徒所传的信息就是那位差派他们的人的信息，也就是耶稣基督的信息。使徒们他们在地上3年之久的跟随主耶稣，领受他的教训，然后被主耶稣所差遣往普天下去，去传主的道，传全备的道，领人归主，并且带领门徒以将使命传承到下一代。所以真正的基督信仰就是什么？就是使徒所传的道。人所信的所传的若是不合乎圣经的话不合乎使徒所传的道的话呢，那便不是真正的基督信仰，大家要明白这一点。所以这里我额外问大家一个问题，大家有没有考虑过22节当中啊，那些主不认他们的那些挂名基督徒，他们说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医病，奉你的名赶鬼吗？主耶稣在地上做的事工当中有哪一件是他们没有提到的？大家想一下。他也说传道，他说主耶稣在地上的哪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工他们没有提到？我来直接告诉大家，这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工就是带领门徒。
带领门徒可以说是主耶稣在地上的事工当中最重要的一样，也是他花时间精力最多的一样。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主耶稣的全辈的教导必须要通过这些门徒传下去。因为这个缘故，主耶稣复活之后升天之前，在地上40天之久，向他们讲述神国的道理。因为这个全辈的道理，需要这些使徒们给他传承下去。而神的全辈的道理呢，它是有一个规模的，你知道吗？提摩太后书1章13节，保罗对提摩太说，你从我听的那纯正话语的规模，要用在基督耶稣里的信心爱心常常守着。所以这个规模什么意思呢？这个 ASV 版本里面讲 Hold the pattern of sound words， 这个规模或者这个 pattern 什么意思啊？容我费点口舌给大家解释一下。创世纪里面讲到呢，神按照他自己的形象和样式造人了。这里的形象和样式呢，它不是指外形上的形象样式，不是说眼睛如何鼻子如何，不是这些，甚至主耶稣的相貌都没有流传下来，因为神不要我们按着像外貌去认识他。所以神的形象和样式是什么呢？就是神的属性，神的圣洁，神的公义，神的慈爱，神的恩典，神的怜悯等等等。所以如果我们把圣经中所启示的神的属性比喻成神的自画像一笔一笔的话呢，我们可以说我们的神是一个相貌非常清晰的神，而不是一个相貌一片模糊的神，你知道吧？这个神的这个清晰的自画像呢，就叫做神的话语的 pattern， 神的话语的规模。或者哈，我用另外一个比方啊，圣经所启示给我们的不是一堆积木的碎片，而是一个组合起来的一个房子，就像是宜家的家具一样。如果你组装完了之后，发现有多了几块没用上，那你肯定是装错了。如果你组装对了的话，你组装完一定是一块多余的都没有，而且呢，那个样式呢是唯一的。这个唯一的样式啊，就是这个纯正话语的规模。所以一个真教师啊，一定要对这个 pattern， 对这个规模一定要非常的敏感。因为不单单是我们自己的讲道需要吻合于这个纯正话语的规模，而且呢，我们要注意发掘下一代的真教师，把这个纯正话语的规模给他传承下去。但如果你是一个没有话语教导的托付的基督徒啊，也是一样的，你如果在真道上成熟的话，你也会对这个 pattern， 对这个纯正话语的规模，你会非常的敏感，你会非常清楚的认出哪些是真的神的仆人，哪些是假的，你知道吧？就说你一旦你知道什么是神的纯正话语的规模的时候，你看那些引用几句圣经来讲自己歪理的，你知道他不是在讲道，你知道他不是真的神的仆人。要真正的按照神的全辈的启示，使徒的教训，按照这个纯正话语的规模来传讲神的道，这个才叫讲道，才叫传道。所以22节当中啊，假教师他们提到了主的各样的事工，那些他们也都在做，独独的没有提到训练门徒，这个绝非偶然。这个说明什么呢？说明他们完全没有一个纯正话语规模的概念。那他们传的什么道呢？他们传他们自己喜欢的或者会众喜欢的另外一个规模，你知道吧？那个是什么？那个就是造偶像的假道，所以当然是被主否认。所以啊，我们要知道，不管是使徒的教训还是先知的道理，它都是关乎耶稣基督的。这两者呢，一个在耶稣基督之前，一个在耶稣基督之后。先知是时间上在耶稣基督以前，他们的信息指向将来有一位要来的弥赛亚。弥赛亚呢是希伯来文，意思是受膏者 ，the anointed one。在旧约的时候呢，神吩咐祭司特制一种膏油啊，这个膏油呢是神所专用的，所以当这种膏油呢抹在一个什么物件上，就表明这个物件呢是属于神的，是分别为圣的。同样的，神选定一个人，交托给他一个使命的时候，也常常要派祭司去用这个膏油去膏抹他，所以这个被圣油膏抹的人，他就叫做受膏者。旧约当中啊，主要有三类人是有受膏的，就是祭司、
君王和先知。那么在旧约时代，历代圣徒他们所盼望等候的那位要来的弥赛亚呢，当然不是旧约的那些祭司、君王、先知中的一位，他是一位特别的终极的受膏者，他的使命呢是要将他的百姓从罪和死亡还有撒旦的权势当中要拯救出来。所以这个弥赛亚呢，他翻译成希腊文呢就是基督。所以当我们说耶稣是基督的时候，我们就是在说耶稣是旧约所预言的众圣徒所盼望的那一位弥赛亚。而使徒呢是时间上在耶稣基督之后由耶稣基督所差派全权代表耶稣基督去传讲耶稣基督交托给他们的悔改赦罪的道，关乎他的救恩和审判的这个全部教导。所以啊，无论是使徒还是先知，他们的信息啊都是关乎耶稣基督的信息，都是以耶稣基督为中心的。那么在当代的这个灵恩运动当中啊，有一个关键性的人物啊，名叫 Peter Wagner， 彼得·魏格纳。今天的灵恩派基本上都是这个人的徒子徒孙。这个人呢，他搞了一个新使徒运动啊，他到处给人去案例新使徒、新先知，然后宣扬全能布道、神迹医病什么的。你说这个不对，他说凭什么不对？耶稣差派使徒，使徒行神迹印证使徒所传的道，对不对？那么现在圣灵差派新使徒，这些新使徒也用新神迹印证他们所传的新道啊，有什么问题吗？那么如果我们更进一步啊，如果这帮人他们所传的道和使徒的教导相违背的话怎么办？那一些一旦接受他们这个新使徒逻辑的人，他们就会觉得没什么大不了的，你知道，因为他们的理性的防御的功能给关闭掉，他们觉得没什么大不了，所以他们看到明显的矛盾、明显的错误，他们也会自然的忽略掉。这个时候呢，你应该看到呢有两个体系的对立，一边是耶稣基督、使徒、使徒的神迹、托起使徒的教训，另外一边是圣灵加引号的圣灵、新的使徒、新的使徒的神迹、托起一个新的教训，这个是两套体系的对抗，这个是偷梁换柱的工作，你们发现吗？所以他们认为啊，要行神迹给人看，人才会相信。但是呢，主耶稣在福音书里面取的是完全相反的一个态度。马太福音12:39啊，当那些法利赛人他们去挑战主耶稣，让主耶稣行个神迹给他们看看，主耶稣怎么回答的？主耶稣说：“一个邪恶淫乱的世代，求看神迹，除了先知约拿的神迹以外。”再没有神迹给他们看啊。那这里就有一个疑问，主耶稣明明是行了很多的神迹，对不对？为什么又说只有约拿的神迹给他们看呢？约拿的神迹呢，就是约拿在鱼肚子里面3日3夜之后死里逃生，得以返回到岸上。所以在40节主耶稣亲自的解释，约拿3日3夜在大鱼肚腹里，人子也要这样3日3夜在地里头。所以主耶稣亲自的将约拿的神迹指向他自己的死里复活，所以这个约拿的神迹就是预表啊耶稣基督要死里复活的神迹。所以这一切的神迹它不重要，重要的是它有没有背后指向那一位死里复活的耶稣基督，有没有指向那个最重要的神迹，你知道？所以这个呢，就是神给世人留下的一个唯一的得救的道路，就是信靠那一位死里复活的基督。所以换句话说，那些自称有圣灵给他们认证的新使徒，他们是不够的，他们比起那些在今世能够行一些邪术的人并没有什么特别的，他们没有耶稣基督的认证，这个是关键。所以真正的使徒啊，是有复活的耶稣基督所亲自差派他们的，有耶稣基督给他们亲自认证的，这个不是只有他们自己知道，这个是有教会所公认的。所以使徒有一个硬性条件，就是见过耶稣，主耶稣为他所差派的人。所以基本上过完第一世纪和第二世纪啊，最后一位使徒死掉，就再也没有使徒了。那么现在还有没有有使徒先知或者有使徒先知恩赐的人呢？我们可以肯定的说啊，
狭义上的使徒和先知已经没有了，广义上有类似使徒或者先知恩赐的人有可能还有。所以使徒行传哥林多前书里面所讲到的那些先知啊，都是属于这种广义上的。但是对于使徒和先知啊，最关键的使命是什么？最关键的使命就是将神的启示给他写成书本，这一点，这个使命呢是已经完成了，不会再有了，已经完成，不会再有。所以今天无论有什么人说他有多么神奇的经历，他跟圣经没有一毛钱的关系，他不能给圣经增添任何一点什么东西。谭崇龙牧师的说法呢比较合宜，就是说这个职份是已经关闭掉了，但是具备这种恩赐的人可能还有。打个比方啊，就是说某种车型可能停止生产了，但是呢能够维护这一款车的人他可能还是存在的。这个韧性啊是非常关键的，因为我们认定狭义的使徒和先知没有了，等同于认定圣经的完备性，也就是说神的书面启示是结束了，而且是充足足够的，基督再临以前不会再有新的书面启示了。所以如果说书面启示没有结束，一直还有的话，那你说守住耶稣基督所传的道就成了一句空话，因为假教师随便搞点新东西，然后说这个是神的最高的最新的启示，你就教会就无所适从了。因为如果圣经的完备性被否定掉了，圣经的权威性也就被毁了。如果圣经的权威性毁了，刚才主耶稣的警告就全白说了，你知道吧？那这些人就成了什么？就成了那种听到主的话，但是左耳进右耳出的人，因为他们有假先知的更高的启示，所以他们的根基啊是沙土，一冲就垮了。事实上在教会历史上圣经成书的过程当中，教会正是经历了这样的挑战。所以我们但凡对教会的历史略有了解的话，我们就可以躲过一些明显的坑。圣经在成书的过程当中有两个关键性的人物，这两个关键性的人物都是跑偏的人物，但是呢他们对圣经的成书起到了相当的促成作用。这两位呢都是出现在第二世纪，第一位呢名叫马基安，第二位呢名叫孟哈米。在那个时候啊，教会还是没有这个定成本的圣经啊，但是圣经里面的每一本书都已经有了，都在各教会流传，也就是说这些独立的书本都有了，各地的教会当中也大概有个基本认同的清单，只是具体哪些书应该要收在圣经当中，这个是没有正式确定下来的。所以第一位去尝试将这些书收录成册的就是马基安，这个人呢当然后来被定为异端。这个马基安这个人呢，他非常讨厌旧约里面的神，他觉得旧约里面的神有点太凶太可怕了，然后呢他顺带的非常讨厌犹太人，但是呢他唯独非常喜欢保罗，所以他所收录的圣经啊就是没有旧约，只有路加福音的三节版加上保罗书信，新约里面别的书信和其余福音书因为都是犹太人写的，都在他的讨厌之列全部刨去。所以这个呢相当于什么？这个相当于是基督教最早的自由派，就好像自己下饭馆一样，按照自己的需要啊点菜，我要这个剩下的不要的扔掉。所以为了要对抗这种人呢，教会是有必要将应该收录哪些书给他正式确定下来的。而另外一个促成这个圣经的收录过程的人就是孟哈努。孟哈努的事工呢，他的特点呢是非常强调说方言，非常强调行异能，所以你一听就明白这个就是历史上最早的灵恩派。但是呢这个孟哈努派他还有一点好的，就是他非常强调圣洁的生活，所以当时呢确实是吸引到不少真心的基督徒，包括呢这个早期教的教父特土良。孟哈努他说过一句话，他说大意就是我就是神的一把琴啊，圣灵就是拨动这个琴弦的手指，所以当手指拨动琴弦的时候就弹出美妙的乐章，发出新的启示来。哇，你看多么顺服神的样子，对不对？这个论调听起来多么的美妙，可是这个论调非常的危险，因为它没有解决一个问题，就是他的这些所谓的启示啊和使徒书信当中的启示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关系？这是你一个你不可逃避的问题。你说你的也是启示，
那使徒写下来也是启示，那你们这个启示互相之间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所以呢，果然他很快就越界了。他说呢，他所受的启示才是最新、最权威的启示，那个权威性呢是要超过使徒的教训的，超过主耶稣的教训的。所以如果你接受他这个歪理的话，那你守住主的教导就成为一句空话，那基督教呢很快要变成孟他女教，你知道？所以这个就被人偷梁换柱、狸猫换太子了。所以主教们呢就认为呢，这个神的书面启示啊是应该封闭的，你知道？是应该要收录成书了。所以后来呢才会有大公会议，在大公会议上呢把这个圣经的书目呢给它正式的确立下来。所以这些事情呢，我们不能够只是当作看到，哦，这只是一些人在开会，他们做的决定。我们对神要有一个 high view， 你应该要看到呢，我们的神是有一个至高的主权的，他在万有之上都是有主权的。而且，如果我们真的相信圣灵保惠师是活泼的带领他的教会的话，我们要看到呢，神是在掌管历史的神，教会经历的每一段历史都是圣灵的引导。和率领的历史，这些教会的这些决定当中啊，我们不能仅仅看到只是圣灵参与在其中，它更是圣灵直接做出的决定。所以圣经收录成书啊，它是圣灵的决定。圣灵不仅是圣经的作者，也是圣经的编辑。所以真正明白圣灵工作的人啊，他不应该去挑战圣经的充足完备性。圣经他自己就印证他的这个充足完备性。彼得后书1章3节，彼得说啊，神的神能已将一切关乎生命和前进的事赐给我们，皆因我们认识那用自己荣耀和美德招我们的主。所以一切什么意思？就我们所需要的，神已经全部赐下来了。没有赐下来的是我们不需要知道的，所以如果说我们从奥秘的那条途径去想要去寻求神，而不是按照神清楚启示的道去寻求神的话，你和那些修仙的人有什么区别？你和那些坐禅的人有什么区别？因为如果走那条奥秘的道路的话，你是容易被撒旦给欺骗的，因为撒旦也会装作光明的天使。但是呢，我们走在神所清除启示的道路上面的时候，我们就不至于失脚。犹大书3节啊，犹大说："亲爱的弟兄啊，我想尽心写信给你们，论我们同得救恩的时候，就不得不写信劝你们，要为从前一次交付圣徒的真道竭力的争辩。"主耶稣在地上的时候，他已经把他所有的需要交代的东西都已经交代给这个使徒们了。难道我们今天说，哦，主耶稣你做的还不够，我们今天还要来点更新的、更高的启示吗？难道是这样吗？提摩太后书3章16-17节，保罗说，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于教训、督责、使人归正、教导人学义，都是有益的，叫属神的人得以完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NASB 版本 ，fully capable and equipped。KJV 版本 ，be perfect, thoroughly furnished。所以你看，这个 fully, thoroughly， 它就写明什么？就是圣经就是充足完备的，完全的、充足的、够用。所以我们要知道，凡是圣经所说的，都是圣灵说的；凡是圣灵说的，就是神说的；凡是神说的，我们都说阿门，我们都应当要持守。谁能够一边自称基督徒，一边又与圣经的教导相对立呢？所以我们明白这个原则之后啊，基督徒需要记住一点，今天任何一个人，不管他看起来多么的属灵，他的经历多么的神奇，他的经验、他的教导不能凌驾于圣经之上，反而是要受到圣经的检验。清教徒约翰·欧文如此说，他说我们的属灵经历如果是合乎圣经的，那他是没有给圣经加添什么东西的。如果我们的属灵经历是不合乎圣经的，那它是有毒有害的，你应该要把它摒弃掉。所以我们记住这一点，我们就不会被异教之风摇动而被拐
骗得偏离正路。所以我最后我来总结一下，使徒和先知他们的事工啊，都是以耶稣基督为中心的，他们分别代表了圣经的新旧两约，新约和旧约都是关乎耶稣基督的救恩的信息的，救恩里面隐藏了新约，新约成全并解明了旧约，所以旧约就像是一个怀孕的妇人，孩子在她腹中，而新约就是这个宝宝生下来了，旧约的谜底解开了，旧约的盼望和应许实现了。因此呢，新约呢是耶稣基督的直接的启示，是更加清晰的。所以因此当使徒和先知在圣经中一同出现的时候，使徒总是排在先知前面。所以新约和旧约其实他们是同一个约，同一个福音，同一位救主。所以千万不要像一些无知的人所说，旧约的圣徒是靠律法称义，不是的，没有人能够靠律法称义，他们也跟我们一样是靠着耶稣基督而称义的。这个就是彼得所说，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所以新旧两约的信息的中心就是耶稣基督的救恩，新旧两约合起来就是圣经，我们称为神的唯一的书面启示，这个是教会的根基，也是基督徒信仰生活的最高准则。一个健康的教会呢，它应该是平衡的、完整的，建立在整本圣经的教导上面，不加添也不减少。一个健康的基督徒呢，他应该全盘的接受神的话语，不加添也不减少，并且谨守遵行。所以我们说啊，基督信仰的根基是圣经，是耶稣基督，是使徒先知的根基，都对，融合起来就是基督信仰的根基是神通过使徒和先知所启示的圣经里所记载的那一位耶稣基督，而这一位基督的救恩的中心就是十字架。保罗说，我在你们中间不知道别的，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这个呢，就是一下子就抓住了最核心的重点。那么在开始讲第二点，你的根基是什么以前啊，我想要埋下一个伏笔啊，问大家一个小问题。我在团契里面讲过多次，一些弟兄姐妹们可能已经猜到我想要说什么，就是有两个圈子，想象一下，有两个圈子，一个大一个小。大圈子呢是整本圣经，小圈子呢是约翰福音3:16。教会呢到底应该要守卫哪一个圈子？是守卫整本圣经呢，还是守住约翰福音3:16就好了？这个问题呢，我们暂且停在这里啊，埋一个伏笔，等下一讲再来细说。所以我们来进入第二点，你的根基是什么？主耶稣说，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毫无疑问，他不单单是在讲这个信仰是什么，他还在讲你怎么行。我们之前讲过，一个人的行为呢，乃是他的信心的外显，他的行为显明他内心信的是什么。所以在你怎么行以前啊，还有一个中间步骤，就是你怎么信。那我给大家读一段圣经啊，这个请听神的话语，马太福音的16:13-19。马太福音16:13-19，耶稣到了该撒利亚腓利比的境内，就问门徒说：“人说我人子是谁？”他们说：“有人说是施洗的约翰，有人说是以利亚，又有人说是耶利米或是先知里的一位。”耶稣说：“你们说我是谁？”西门彼得回答说：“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耶稣对他说：“西门巴约拿，你是有福的，因为这不是属血肉的指示你的，乃是我在天上的父指示的。我还告诉你，你是彼得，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磐石上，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他。我要把天国的钥匙给你，凡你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凡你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这里哈，主耶稣问他们：“人说我人子是谁？”门徒们众说纷纭，他们说有人说是施洗的约翰，
有人说是以利亚，有人说是这个，有人说是这个先知里的一位。那么这个主耶稣就说了，你们说我是谁？西门彼得就回答说啊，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这里哈，大家请注意，主耶稣为什么要刻意要问他们，你们说我是谁呢？因为主耶稣要的不是别人怎么说，主耶稣要的是你怎么看，你知道？那么这里我再额外问大家一个问题，你怎么信和你怎么看有什么区别？你怎么信和你怎么看有什么区别？啊，我就直接说了。你怎么是决定？没说你怎么信决定你怎么看，可能是你怎么看决定你怎么信。你怎么看呢？它只是一个观点，一个 opinion， 没有太多的情绪和立场在其中。但你怎么信则不同，信是一个 strong opinion， 是要有一个明显的立场的，是吧？他不仅是如此知道而已，他还要如此的持守，不惜一切代价的都要守住。今天呢，很多教会，很多基督徒啊，他们为了与这个世界和好，为了讨这个世界的喜悦，他们不想要有强硬的立场，他们不想要有 strong opinion， 他们故意忘记了经上记着说，与世俗为友的就是什么？就是与神为敌。所以信就意味着什么呢？信就意味着一个强硬的立场。教会持软绵绵的信仰立场的时候，恰恰是违背了信的原则。那么这是非常危险的，因为不知不觉的就进入了那个自以为自己是信耶稣，但主耶稣说你没有的那一类里面，你知道？所以我们记住这个信的原则的时候，你可以观察，你看那些传道人或者那些圣经教师，凡是关键问题上逃避立场的人啊，多数是坏蛋，你把他拉黑名单里面，绝对错不了。圣经中啊，有一些争议话题啊，这个是争议话题是允许存在的。有一些传道人或者神学院教授，他给你讲了市面上七八种对这个问题的看法，显得他好像非常渊博，特别牛啊。但是他独独不告诉你他自己的立场是什么，这种人就是我说要拉黑名单的人，因为他心里面是有鬼的，他的不显示立场也违背了基督信仰的言传身教的原则，你知道？他不是那个走在窄路上、走在前面带领你的那个人。所以逃避立场、假装没有立场，是个比站错立场更糟糕的事情，因为他更多一个假冒为善。所以我们言归正传，当主耶稣说你们说我是谁的时候，彼得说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任性。Faith confession， 所以主耶稣说教会的根基就是这个韧性。当然我们所信的信条上面是有很多的，但是这个所有的信条的中心就是耶稣基督是谁，就是基督论。耶稣基督是谁？耶稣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那么我们再问几个详细的问题，这位基督是什么样的，他的计划是什么啊？那为了解释这个问题，你就把整本圣经都包含进来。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呢？因为啊，有很多假先知在传，很多假基督徒在信，信什么呢？信让人发财的，让人百病全无的，让人岁月静好的耶稣。所以你看到了吗？不是一个人说他信耶稣他就是基督徒的，你得要问他你信的哪一个耶稣。保罗说，若有人到你们中间另传一位耶稣，另传一个福音，他就应当受咒诅。所以当我们说我们信耶稣的时候，我们信的是整本圣经所宣讲的那一位基督。教会的根基是对整本圣经所启示的这位耶稣基督的任性。所以按照整本圣经全面的启示来宣讲基督的时候，我们就消除了人按照私欲来制造偶像并且给他取名叫做耶稣的这样一个机会。所以你的根基是什么？你的生命的根基就是你对耶稣基督的认知。你对耶稣基督的认知如果不合乎圣经，那么你就是把你自己的属灵生命建造在沙土上面，早晚是要垮掉的。但你光有一个正确的认知还是不够，因为真正的信心不仅仅是对真理的认知，还有带来出于信心的行为。
生命记第六章第四节，摩西说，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神是独一的主。希伯来文化里面的这个听啊，它就隐含了听到了你要去行。所以如果听到了不去行，那等于是什么？等于是没听到，你知道。所以在使徒行传当中，当保罗在这个去大马色的路上，他遇见主，被这个大光亮瞎眼了之后，他俯伏在地上，他第一句话是什么呢？他第一句话是，主啊，你是谁？以色列人有一个观念，就是从天上来的声音是神的声音。所以保罗说，主啊，你是谁的时候，他其实基本上是确定这个是神的声音。那么主回答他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拿撒勒人耶稣。啊，这个时候你可以想象，保罗的心中一定有很多很多各种各样的疑惑，很多疑惑没有解开，很多事情没有想通的。但是呢，保罗这个人啊，他的灵性是非常好的。他的第二个问题是什么？他的第二个问题是，主啊，我应当做什么？所以一个真正属神的人啊，一个真正的基督徒啊，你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态度。第一，就是神是谁，他有什么样的属的旨意。第二个呢，就是我应当要如何去行，才是合乎神的旨意的。这个呢，才是真正的信。如果一个人自称为基督徒，但是呢，他也不寻求神的旨意，也不 care 神的旨意是什么，他的信仰和生活是撕裂的。他的信仰是信仰，生活是生活，井水不犯河水，这些人不是真正的基督徒。所以主耶稣警告人要查验自己的地基的时候，就是查验这两点。第一，我是否真的认识耶稣基督，真的明白他的旨意了。第二，我明白他的旨意了，我有没有照着去遵行。这个两点是相互关联相互影响的。如果一个人他不明白神的旨意的时候，他是谈不上遵行神的旨意的。但是呢，在明白神的旨意以先啊，立志遵行是至关重要的。因为立志遵行神的旨意是明白神的旨意的前提。主耶稣在约翰福音七章十七节，他对那些法利赛人说的时候呢，他说，人若立志遵他的旨意行啊，就必晓得这教训或是出于神，或是出于我自己。主耶稣就是说啊，这个立志遵行啊，是你晓得的前提，你知道，你的这个意志是行在你的这个知识前面的。如若不然呢，如果你心里面你压根就不想立志遵行呢，那最后的结果为什么呢？最后结果就是提摩太后书三章七节所说，常常学习，终究不能明白真道。所以如果一个人他没有一颗顺服神的心智，但是他却努力的在参与宗教活动的话，他最终的观景是什么？他最终观景就是水火装甲，假装跟从神，假装敬拜神，假装渴慕神，但是呢，他最后呢，他会常常学习，终究不能明白真道，脑袋里面一团浆糊。所以概括起来，你是怎么对待神的话语的？你是非常认真非常严肃的对待呢，还是说轻飘飘的看过去啊，轻飘飘的传讲，然后呢轻飘飘的信啊，简称微信，然后呢很随意的忽略过去，糊弄过去。不管是哪一样，你对神的话语的态度和回应，这个东西呢，就是你的生命的根基。在雨淋水冲风吹的日子，这个根基的质量要显明出来。所以主耶稣说，隐藏的事呢，都要被显明出来的。所以听见主的话就去行的人，他的行为显明他的信心，他的信仰生活和他的事工都是牢牢的建立于神的话语之上。这样的工程是经过考验之后仍然是存得住的。而听见主的话不去行的人，他的行为显明他的不信，那些人本的观念就是沙土，无论什么东西建造于其上，最终呢都是存不住的。所以讲到这里啊，我想大家对于我前面那个大圈小圈的问题啊，应该有个答案啊，或者最少即或你不认同啊，你也知道我的答案是什么。我的答案就是，无论是教会还是基督徒个人，都应该要守住这个大圈，就是守住整本圣经的教导。凡是圣经所说的都是神所说的，凡是神所说的我们都要持守，我们都要立志去谨守遵行，不加添也不减少。当然我们做不做得到另外一回事，
但是呢，我们应当以此为标杆，靠着主的恩典，竭力的去行主所喜悦的事情，忘记背后，努力面前。所以就如保罗所说，或者我们可以得着神要我们得着的，这样的话呢，我们的房子就是建造在这个磐石上面，不论雨淋、水冲、风吹，那房子总是站立得住的。好，我们一同低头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赞美你，是吧？感谢你赐给我们这样一段时间，是吧？来一同来学习主你的话语，是吧？来给我们赐给我们一颗谨守遵行的心，是吧？教会唯一的根基就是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是新旧约圣经所启示的那一位主。主啊，求主你赐给我们顺服主的心，是吧？不单单是在口头上顺服，乃是真正发自内心的，是吧？我们愿意去遵主你的旨意而行。主啊，你说当我们遵主你的旨意而行的时候，主啊，你的爱就藏在我们里面，主啊，并且天父和你也要来与我们一同同住，是吧？这是何等喜乐的事情，是吧？求主你祝福我们这个小小的教会，是吧？祝福我们的众弟兄姐妹，是吧？让我们在主里面能够一同的长进，是吧？能够同心合意的兴旺福音，彼此相爱。愿主你常与我们同在，我们的感谢和祷告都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